哎，去年你是不是跟我拍一些照片？迫不及待了。来，各位，好干净哦。来这边，猪报喜，猪鼻子，猪耳朵，猪脚，猪背，猪打背。啊，一个爱心在那边。这要赶在前面一点拍。哎呀。简单说一下发生了什么，别打草语，来吧。我反应那边怎么样？哇塞，真是哦，休息。这还有人知道。等一下，我们要往那边走，要前面其他。好，像鼻目。煎饼果子。像鼻目还像一个大象。要完走了。哎。真的哈。你要叫美俩，你全部带到这来了，你给中国老百姓留什么了？是不是？有省1200嘛，当时说我护理就没有金子。OK。行。好，那开始，这海拔多少？海拔218。来，向看，向看。好。你讲的这么有道理吗？
请拍照旅客不要在上月台接机，以免发生危险。对，就不要让他们。买货车旅客，买货车时请不要站立或坐。台湾总督委托这个，他是一个日本东京帝国大学的一个教授，叫他上阿里山勘察，然后他勘察之后。哎，回去，这别的新招募的，最厉害。有吗？那边？帮你照一张。等一下。你要不要意思呢？最早是宋代呀，宋元明清哦。对啊，将近20分钟。对啊，我们光是这边走其实这园区大部分都是景。
白老大，我们不能去，我加拿大的，对不对？板头啊，好几回了，他们那个种的是什么来？真的。哦，夹了，看到了吗？加油！好，等一下，去感受一下哦。然后我都来跟我买了个徐锦娘。像这样的剧本，好看看比赛，我在西关看比赛。但你现在人物